米啊，有一个讲是你 fans 的 coser 来哦。来啊！所以刷落来，只要你下命令，我孔明就算赴汤蹈火嘛在所不惜。威将之人就要占尽天时地利人和，安尼所求的胜利，死狗自然就会最高孤成。真啦，就可以耶！大家拢是来听我唱歌。 这无离开，你是有动什么骹手？敢讲是骄兵不定？只要人行入来，就免想要搁行出去的必杀阵法。敢讲伫这个武池，搁一摆出现啦！这是海瑞卡孔明。